大家不需要说看到一则标题很吸引人，或者是很耸动的新闻，就觉得这一定是真的。有的时候，标题越耸动，内容可能越虚假。我们所熟悉的国际秩序已经结束了，这对新加坡带来什么样的影响？以规则为导向的国际秩序之所以曾经行之有效，是因为其中一个主要原因是因为有美国这个超级大国的支撑。美国曾经愿意出钱出力，维持许多国际组织，提供全球公共产品，动员许多国家共同维护同一套国际游戏规则，确保违规行为会受到严厉的制约，如经济制裁或是军事干预。如果说大鱼吃小鱼，小鱼吃虾米是国际事务的原始面貌，那么这套国际秩序便对各国形成了一定的约束力，也为国际事务注入一定的可预见性。大鱼不敢尽情地吃小鱼，小鱼不敢尽情地吃虾米，虾米就有更多生存的空间。现在国际秩序失去了这个强有力的捍卫者，国际舞台如今充满变数，各国对于罔顾他国利益、追求自己的利益，已经少了以往的那一份束缚。这样的世界对于新加坡这样的小国是更加危险的。第二，新的国际秩序还未产生，也不一定会产生，但大国之间的角力肯定有所增加，选边站队的压力也会增加，因此我国将面临更多直接和间接的风险。纵使国际环境已经发生变化，新加坡的处境和基本定位并未改变。我们地处东南亚的心脏地区，而且是个多元种族、多元文化、多元宗教的国家。我们有着独特的人口结构和族群比例，又处于一个形势复杂的区域，这意味着我们必须对我国的核心利益有着清醒和明确的认识。我们必须维护我国的安全、繁荣和社会的内部团结和凝聚力。我国向来致力于扩大合作、广交朋友，但是既然我们拥有独特的社会结构、身份认同和历史背景，维护国家利益就意味着我们不可能总是与伙伴国意见一致。有时我们也不得不在深思熟虑后，向我们很重视的朋友和伙伴说不，或是说一些他们不爱听的话。出现这种情形时，我们希望国人能够淡定面对，处惊不变。要做到这点是不容易的，因为外来势力对我国信息空间有所渗透。我国不仅结构多元，也是一个高度数码化、信息传播速度极快的社会，因此更容易受到外来势力的觊觎和利用。近期各种数码工具也飞速发展，增强了外来势力散布有利于己的说法，甚至发动敌意信息行动的能力，造成了这类活动的频率和强度上升。我鼓励国人去看看联合早报最近发布的一则7分钟的视频报道，了解人工智能如何被滥用，制造耸动的虚假信息来操纵并影响公众的情绪。英文媒体对这个现象也有报道。如果国人看到针对特定族群发生的信息，更要加以警惕。我们必须保持高度的警惕性和判断力，以巩固我国抵御外来势力的第一道防线。正因如此，外交部会继续积极与本地群众沟通，尽最大的努力阐明我国的立场。虽然原有的国际秩序已经不复存在，但这并不代表我们需要放弃以规则为导向的国际事务处理方式。对新加坡这样的小国而言，努力维护多边主义和国际法是符合我们的国家利益的。当今世界日益分化，国家之间缺乏互信，
新加坡必须保持清醒的判断，把握国家的利益，冷静地评估各种选项，并做出符合我国利益的坚定决策。归根结底，维护我们的利益，把握我们的前途，只能靠我们自己，不能寄望他人。